不是，主要是主要是有点难以启齿是吗？对。咋了？说说看。就是我和我朋友是在一起上班认识的嘛，然后我们俩一起租的房子，然后有一次我们俩去那个酒吧，就认识了一个男生，当时他就是在那个酒吧点那个酒，就是特别出手也特别豪横嘛，相当有钱，然后他当时就是主动过来认识我们的。你跟谁呀？跟你的闺蜜去啊？对，他当时是主动过来认识我们的，他就要我联系方式嘛。然后我当时看他就是出手也大方，然后还帮我们把当时那个，还帮我们把当天晚上那个酒钱给买了单，所以我当时就给他了。后来他就会谢谢小葱。不是你通过这样的方式认识了个男生，然后怎么了？后面他就会单独约我吃饭嘛，然后也算是有很多联系。然后我因为和我姐妹就住在一起，然后因为我们俩住的是那种一室一厅的那种房子，所以我们俩就是休息的时候也是晚上休息的时候也在一起的。就是你跟你的闺蜜租的房子就是一室一厅的是吗？对，就一个房间。然后怎么了？说重点就行了，姑娘，你认识个男朋友，然后怎么了？就是今年3月份吧，我不是就和他有了那种实质性的行为嘛，就是跟这个男孩处上了是吧？处男女朋友了啊？然后怎么了？他有时候会过来找我，然后但是我住的是一室一厅嘛，然后我每次过来找我的时候，我这个朋友他就要回避一下。他去回避哪儿去呢？你俩一起租的房子，你人家过来了，人家回避哪儿去呀？你这也太不懂事儿了吧？那你俩约会，你俩出去约会呀？还上哪回避呀？主要是他是有，家里有那个什么的。谁呀？这个男的。家里有什么呀？家里有家庭，有老婆。那他家里有老婆，你明明知道人家是个有老婆的男人，你还跟人家搞一起，那搞一起，那就是308呗，308都不去啊，308钱都不出啊。他的意思就是说，308不是有记录吗？那你想说明什么呢？你接着说。所以就是来我这个公寓这儿嘛，然后那你朋友回避哪儿去呀？我朋友出去。那他一晚上不回来，就一晚上回避呀，还是回避一会儿就回来了呀？有时候一晚上。妈呀，那你俩脸可真大！你俩一起租房子，人家是花钱跟你一起租房子住，因为你俩的这种苟且之事，然后人家出去住去，你们给报销费用啊？报销费用啊，因为我和这个朋友其实，因为一开始就只是普通朋友，我们俩是那种在一个公司做同一个前台的，然后我们俩玩的也比较好，一开始只是普通朋友，但是我们后来不是一起租房子嘛，就在一间房间休息，然后不是你啥关系啊？跟你闺蜜到底啥关系啊？也算是突破了普通朋友的那种感情吧。不是你男女通吃啊？你是？主要是那时候晚上休息嘛，然后就回答我问题，你是男女通吃吗？也可以这么说吧。哦，好，那这样的话就理解了。然后呢，接下来接着讲，后来又怎么了？然后我那个朋友不是说，每次他过来我都要回避，他这样太麻烦了。他说他反正每个月，因为我和他在一起的，每个月大概给我2万多。他说那不行，咱俩就一起，然后就是多弄点钱。后来又发生什么事儿了？说重点就行了，姑娘啊。然后4月份的时候嘛，我们俩就是同时和他在一起了。我说你怎么一上来就说这是私密，什么匿名连线吗什么的？
的那后来呢？确就不太可以让别人知道。然后就是当时在一起的时候，就是也有拍那种嘛，就是我和他在一起的时候，我闺蜜拍；他和我闺蜜在一起的我拍，然后他还有拍我们俩的，就是这种。哎呦我的妈呀！你姑娘你多大呀？我26，你26，你闺蜜呢？我闺蜜28，这男的呢49。？49快50的男人了。这末法时代真的是妖魔鬼怪太多了，这是。不做直播不知道咋回事，一做直播社会的黑暗，每天在直播间这是淋漓尽致啊。然后你继续说，都拍了，然后怎么了？反正是那个时候也还行吧，他对我们俩也挺好的，一个月大概给我们就是四五万吧。然后其实也还算好吧，这对于他来说也不算多。然后平时会给我们送一些小礼物，大概差不多一共花了有不到30个。然后我觉得一开始觉得这样也挺好，因为他不太来我们这儿嘛，一周大概能来一回吧。现在就是他那边就是他那个老婆就发现我们2个了，我也不知道他是怎么调查到的，当时就是直接到我们这个公寓这儿把我们给堵在屋里了。把你们仨都堵了。对。然后呢？然后因为这个没有因为这个男的他就是那种老板，然后直接报警的话，我觉得应该会，他也不太敢报警。然后但是因为这个男的就平时对我们也挺好的嘛，现在就是他老婆说要我们把那些钱都给拿出来。然后因为这个男的平时对我们挺好，我就说，我就和他商量，我说现在你老婆知道这件事情了，说让我们把这个钱给拿出来。那你要不然把这个钱就是给我们再给你老婆，这件事也算是了了。但是他现在不同意。有人说动物世界也不是这么玩的呀。动物世界是这样吗？是同时好多人吗？好多动物吗？动物世界都不这么玩啊，姐妹们啊。那你想问我什么呢？现在就是他老婆就一直要我们这个还钱，我就觉得他是不是他们2口子设计我们的？我设计你俩啥呀？设计人家要的是给你花的钱，又不是让你把你的钱给要回去。人家给你花的钱，人原配要不应该吗？还设计你啥呀？是他要，那他这段时间我们俩不也付出了吗？你付出啥了？你付出的东西合法吗？符合道德吗？符合社会的主流文化吗？所以我就说呀，那他们2个是不是就是故意的呀？他故意什么呀？故意什么？故意害你什么？是害你的财产了，还是害你的人身了呢？害你啥了？人身吗？那我就觉得是这样的。他现在就像是撇清关系一样，他就说，如果他老婆要的话，就让他老婆去诉我们，说这样的话就能把这个钱给要回去。那这样的话，他不就是那什么白玩了吗？是吗？对呀。那怎么的？你不想白玩，怎么的？你通过这个东西，你还得变成富婆啊？通过这样的方式，你变成富婆啊？玩你就是我就是怎么说的？打你就是玩你划你就是船儿，你就是这样啊？那你以为不是白玩？你以为拿这个来赚钱的？你要发家致富的是吗？那你出卖的是啥呢？那我俩也很冤呀，那我们俩付出也挺大的，现在回头钱还能被要回去啊？那我们俩肯定不想呀。而且他给我们那些钱，我
我们就是也已经花的差不多了。花的差不多了没关系，背着债呗，慢慢花，慢慢挣钱，慢慢还就行了。这个钱你说什么都不可能不还。你只要活在这个世界上，这个钱你一定要还。你现在这么年轻，慢慢挣钱，慢慢还呗。不能说你因为花没了，人家钱就不还了。那我现在就觉得他老婆和他是一伙的，现在他一伙的又怎么样？那就人家就是一伙的，本来是夫妻就是一伙的嘛，不仅是一伙的，还是一体的呢。人家两个人才是利益共同体，跟你在一起，跟你俩在一起，那就是个玩儿，那就是工具啊。你就是人家的那个，就是那个定制娃娃差不多的工具。那对于工具有什么感情吗？没有。对于工具会尊重吗？也不会。没有人把你当工具，是你把你自己当成了工具，所以别人才会把你当成工具。一个不自尊自爱的女人是不可能得到别人的尊敬和爱戴的。这个男人为什么像动物世界一样玩你俩呢？他从你俩身上嗅到了你俩把自己动物的这一面了，他嗅到了这一面，才会互相吸引，才会玩到一起。所以你怨天怨地的，你还不如怨你自己，都是你自己作践自己，你才会引来别人作践你。那我也和他说了，我说我有他的那个视频，他说他也有我们俩的。那视频又能怎么样呢？你们天天拿视频来跟我说事儿，你们那视频能咋地呢？你就是把它放到那个网络上，是吧？茫茫的网海上，能激起什么样的一个涟漪呢？你抛出去，那就是沉入石海，那个石沉大海，怎么的还能够引起惊涛骇浪啊？自己几斤几两不知道吗？老说拿视频说事儿，那视频对于你来说觉得什么什么，但是这对于网络来讲的话，那都是个病菌、病毒，是吧？上来就被消灭掉那伙的，这个拿这个说不上事儿啊，姑娘。那还有一人他说就是，他能证明就是我们俩诱导他，就是他说在那个聊天记录里面，你能好好说话吗？你别给我撒娇了，我觉得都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你别把那个你们私下的那个劲儿在这儿说，是吧？是个女是个人，你就好好说话，堂堂正正的说话。亏心事做多了，说话都不敢了，看到了吗？行，你老是撅着嘴说话干嘛呀？就好好说呗。没有尊严的女孩，没有尊严的女人，自己不尊重自己，自己不爱自己的女人，慢慢的就是这个样子，说话都没底气，看人都不敢看。他就说那个聊天记录里面可以体现出来，就是我当时问他想不想体验，然后我们一起，然后他说这个的话，如果是我现在就是觉得，如果他非要和我们要这个钱的话，我就是说，如果报帽子叔叔那边立案的话，是不是我们3个都得进去？是的，3个人以上就会构成了这个聚众淫什么这个，然后组织者是要重判的，然后参与者也构成这个罪，3个人以上，然后多很多的这种的话就是构成了。这也没有那种强迫的那种，这也没说强迫呀，没说强迫呀，你们3个人很嗨的都算呀，这里面不存在强迫这个构成要件啊，只要3个人，3个成年人玩，那就是构成这个罪。那如果说就是，我把这个视频给发出去的话，因为他一直在和我要钱嘛，然后我就想，那如果你一定要和我要的话，我把这个视频给发出去，我有什么？那你说的这个对于他的老婆有什么威慑力吗？是老婆人家原配过来要钱，原配说爱发不发，发了你让他身败名裂才好呢，这样的烂散头我也不要了，又酸又菜又多余的，这种烂菜帮子我要他干嘛？去吧，赶紧把那视频曝光，让他身败名裂，让他无家可归，让他穷困潦倒。哎，你这你还符合原配的心意了，不用他自己动手了，你给他解决了，挺好。那我的意思就是说，想让他把这个钱先给拿出来嘛。
他现在你咋不上天呢？你还想让人家给拿出来？那问题是人家拿吗？你是啥呀？你说话，你有说话，你有分量吗？姑娘在人那儿，我们不是已经分析了吗？你对人家就是一个工具，你还想你就是一个会说话的工具，你都连人都不是啊？那智能 AI 能尊重吗？天天的不能，只会让他干活，干完活之后把那撇那儿，也都有的时候都不充电，明白了没有？这想起来充电的，用的时候才能充个电，你还想着让人家听你的？那男人跟女人在一起，尤其是这种不正当的关系里面，女人永远是受害者，永远是那个不被尊重的那个。那你为啥跟他玩呢？是你作践你自己，把你自己爹妈给你的这么多宝贵的生命，是吧？你不长本事，你天天跟一个烂人烂在一起，你自己都已经烂的臭味满天了，谁能听你的呢？你还想让他怎么样？非得让我这么扎你，是吧？我本来没想扎你啊，因为啥呢？我觉得不值，没必要。行吗？那我还想的就是，他现在一直在和我们要这些钱，但是我们也真的拿不出来。然后你还有别的问题没？这个问题不纠结了，姑娘，全都回答完了。其实我回答问题非常的简短，你上来你就撅个嘴，我就知道你要问什么了，我早就回答了。好，现在没有，你就慢慢打工，以后有什么时候还，不早就说过了吗？你还有没有其他的法律问题？就是那我和他我们也不属于恋人关系啊，那就属于如果说是那种，谁说你是恋爱关系了呀？对，那如果说是 PC 的这个，他还能要吗？你们不光是 PC， 你们这是属于聚众淫什么那个罪了。你的问题是什么？那如果属于 PC 的话，他还能要回去吗？我不知道什么钱，如果要是说这个男的给你们转账的钱，人家原配肯定是能要回去的。哦，你的意思是他是不是应该为 PC 买单，是这个意思吗？你们这个不叫 PC， 你长期在一起，PC 是我吃快餐，是吧？我吃完了之后买单我就走人，这叫 PC。而且这样的利益那也得要分析的，这样的交易也是要分析的。那你这个就不是啊，你们长期在一起这样玩，然后人家就给你转了30万，给你转30万，这叫 PC 呀？他也不是说一直，你别垂死抵赖了，姑娘，你还想着通过这样的途径你得到钱得到利益，不可能的。别给自己找借口了，没有任何借口让你就拿着这个钱合理合法的收的，没有，不可能的。你做了违法的事儿了，你已经犯罪了，那不仅仅是一个小违法的事儿了，你属于犯罪了。垂死挣扎干嘛呢？就是一个人的成长必须得是面对自己做过的事儿，然后接受处罚，认罪伏法，这个事情才有可能翻篇儿。但是你在这还垂死挣扎，那么你的这种本性是不会改的。你以后接下来你还会去祸害这样的事情的，还会去祸害别的家庭，还会在社会上毒瘤一样的存在。姑娘，每个女人的生命都是美好的，我们都可以做一个非常绽放的永生花。但是你的生命呢？你才26岁，你说你26岁，在花一样的年纪，你在干什么？你还没有绽放，你根子都烂掉了。难道这不是对你来说更大的损失吗？你爸妈给你这么如此美好的生命，你可以活出你自己，你可以过上幸福的生活，跟正常人似的，你偏偏去好好的人不做，你偏偏做这个鬼干嘛呢？到底什么样的知识系统在一直支撑你做这些烂事儿呢？你不觉得羞愧吗，姑娘？你也可以活成你羡慕别人的那个样子，问题是你自己活不活呢？好好的道路不走，你非得跳进那个深渊。我现在也知道错了，并没有感觉到你错了。如果我感觉到你错了，我不会这样扎你的。就这样，再见啊。